是你的新官吗？啊，抬起头，哎啊，看你的亲爱，看我啊，是主，望望望望望你亲爱的主，再来跟旁边的要握握手啊，不管叫握握手，握握手，向你们爱，好，愿你家。这个家哦，家的话不是这样子哦，现在家现在要把它紧紧的握在握这个握家啊，不能拆散了啊，手跟手要握起来，这个家紧密的联合，这个叫做 close finger，close finger 叫什么？就祷告，祈求就祷告啊 ，close finger 啊，不但要祷告，还要紧密的连接啊，我们以前这样子很容易就被台风吹走了。最近的几个台风啊，吓坏了，对不对？那个屋顶都掀掉了，我们要把它抓紧，你要把它啊 ，close finger，close finger 就是祷告的意思了啊，祷告的托住我们的家啊，好不好啊？愿你家平安。我们来看看啊，第一个，笑一笑，笑一笑，是你。现在都会了哦，第一首来，先来了啊、哦，请起立啊，啊，大家做动作啊、哦，不能偷懒啊、哦，来开始。笑一笑，祝你。
你长寿，愿你长寿，愿你平安，看到我们的目标了、哦、啊，这是岐山九乡镇的弟兄姊妹啊、哦，阿妹，我们赶快跟他们问安啊，要是用这自己问安，要跟他们问安啊，知道啊、哦，要找对象了、哦、啊，都要走动，都要离开位置啊，来，先起立，来，我们很低的来，要跟他们相调了，来，开始来，相一相，是你的心欢喜。爱你同我的亲爱的主，我手感你的爱，好，这个是愿主耶稣。